去爱不要，手举人力。称帝一高，你既我知你是谁啊？但是识到今者为分人高，嘿，都养口龙肉，我无一口中高高的大小姐，我读书没做美人啊，嘿，但识到今者为分来教。哎，虽然没当我做美人妻子5日天子，说到今朝消息才500一点，不知啊张那人工不人工，哎，小呀，哎呦，大姑娘，我带你商量桩事体哦，啥个事体讲？有啥没带我去做美人，做到今朝5日天这里，卫生啊分不拉倒，哎，我想个桩事体，抓人工不人工，哎。你看，手举神力6门3关，罗里找庙里的菩萨，哈，比较灵验的。我想起，烧这个香啊，就他一档起来。哦，这股烧上火灵验的，蛮真。灵验是别当官，是吧？鼎鼎有名气嘛，西游是。哦，手举西游，哎，西游大高晓得个出名啊。500只路后呀，哎，个路后一边他高山才是光棍身体，那就酒里做啥家？哦，不灵感，不灵感。那么实讲，如果让火鼎鼎有名气噻，上方山，其实那么多姑娘懂，上方山是啊，只要营造然后等姑娘开始啥地高档，自家用不脱了，我要去叫上营造，你当我景地的呀？景地个嘛也么实干哈，该得过去500几火龙闹，插油上口头，关帝庙，不灵啊！那个关帝啊，菩萨对我不骂教人，哪了？上场送不里学个美女里咖啡啊，个中人好去酒里婚姻事体啊，研究。那么我是讲这样，讲不对。哦哟，搿点少啊！老实讲，关帝庙里向嘛，鼎鼎有名气的叫关帝菩萨后头还有一个观世音，嘿嘿呀，观世音嘛，哪观啥婚姻事体讲？观世音嘛，专门管婚姻事体管。真的你说，搿个有啥高的讲？马上受气，吃。第二条子，因为眼刚的插油上500几火龙。轿子到关帝庙门前停轿出轿，去搭香火讲头姑娘啊，晓得。搭里向一讲嘛，搿种上火烧香的人不多个，因为关帝庙香火要紧到外头来烧天，听见是大姑娘的苏州首富，嘿嘿，该像个香精不得了。哎呀，大姑娘！哦，哎呀，我老想好了，一人这只大姑娘在，是香好好。哎，是个。啊，理想吃的。哎，听了，听上。蛮好。哎呀，说呢。哎呦，往上跑说了。哎，大姑娘。哎呀，侬天南京这来烧这个香。我们还是要叫大姑娘。哎，咱们说该倒是关帝庙。关帝庙香油在。那么你当我啊，点香，拉做了娘我啊，可对了烧香。晓得噻，我当你在理想嘛，总归点满堂香烛，用不着。每个菩萨门前点一袋啊袋。谁用啊？用不着啊！我只要点一个菩萨，你让我去口。哪了？我烧香大本人发动，我是该不烧香。咦，我要用得着个菩萨们烧，用不着和我去烧你做啥？你这个改不烧香，别人告诉个哟，就说你自家讲的，我要改不烧香，根本没办法相关。哦，那么让姑娘当心啊！没。哎呀，你过来看呐，里个呐，关帝菩萨，可是你关帝庙里向嘛，鼎鼎大只，那四面菩萨不晓得嘞。啊，对了的。后头有了，不然，关帝庙发头的呀。啊，头头三个菩萨统统在哪呀？谁来的？
哦哟，我们君想话早对不起。哦，说听我说个像个菩萨，你当不来。哎，没见，说那是个菩萨啊！我要说观地面里向的观世音菩萨。你有这样一个菩萨的，马上舍弃了来不及了。那这种是相互脑筋想得快。大姑娘啊，父母呢是。你说啥个么事？你当讲，我来讲不来听啊！我个事体啊，关地菩萨管不着的。我说想大你不大讲，谁管得着呀？啊，关地菩萨嘛就样样管得着，叫举子得知啊，举谁得谁。啊，说进来个关地菩萨个范围管得着个多？哦，管得到啊！哎呀，那说举子得知嘛，那我不得了还。那我那个娘问举着来，我要去举子啊！哎呦，东子，少天们为之阴晴日体，马上搭上去，叮叮零你们来日讲啊，谁是啥个种阴晴日体？门个张亲日嘛，啊，人工了不人工嘛，叮叮灵光在。哇，而且来了，怪还过会。哦哟，就过个种事体，可是四面八方谁都给得来，门亲日啊，人工不人工，有种不人工，一句是人工。啊，可不是干嘛呢？打弄点蜡烛啊，点香，系统些都蜡烛，再到那弄个50斤钢香，50斤带香啊！哎呦，用不了。因为东姑娘的身份嘛，事业个。今天弄来摄香了。哎，摄香。这些点得些2年，事体成功，为女们都点香蜡烛。今朝当了点得你2对小蜡烛，你3支4香。你这样做人搞摄香得不个呀？那么哪种法子呢？哎，我讲了孩子，为女都点啊。那么我们来去斗争啊，没好，要进斗争起来，写得真正一粒的。3支4香一插，好，都过年了。好呀，蛮好。哦哟，老官好。那上牛分帮的子，还是那陆家里向啊，老太做60岁生日，亲自付班子做戏啊，做出叫我用的。我当年办过去一次的。哦，老官，今朝么大姑娘嘿，就那老官嘿。托你保佑我。大姑娘，西归的人，我慢慢扶起，痛身。60岁，谁想他高兴？美人子比手啊最深，直到今朝，上里头若没条身。老哥开枪拿过来，我都养口龙鱼。手到东京，可见一扎王林，个有王名叫高才清，高才清，东丁三郎称一扎丁，我想他里做少妇年龄，老官好，你可该唱亲事。神，张亲日那可阿外的人，喂，老官，倘日亲日神功后，我要几段山上小人林，我要明白好戏来走几分。我人说出啥子啥，我有商议吧。神功，只对山上来小来了官，好，他来帮忙。是够啊，发人工嘛，老官啊。倘若亲日
个人多，你别光你家头个人，你烦的还是这骂人，挪那个身体，走一遭烧红灯，让你用三用四不超生。哎，舅舅来了，想法啊，启动啊，来这，举起白启动杆，拿过来啊，启动来这，举了嚓嗒就跑铁头儿，好要买哈，哦哟来，哦，我来看，啥天抢过来看嘛，你老有人口见这样。手下的人举起了顶顶破碎叫火器，不灵感。你一看火器也好个了，所以要进了口。哦哟，老姑娘啊，灵个，上去。哇，上。哎，不相信你看娘喏。哎，火器顶得过来不你看嘛，是有点像上去的。哎呀，灵个。那么当我。罗章起脚来，哎，对个，我不跟你罗章起脚来想看，来，我去认看啊！说叫认看，你再做这个技术是那个啊，我们的对话，心里的我讲不你听着，实在武器不灵的呀，那么要人一抓到你，打那个所谓叫认看，到外面拿过来一张纸头，上头起脚上有了海。哦哟，大姑娘，哦，上去喝个。哦，喝得不得了！哎，多把侬听看啊！哦哟，喝个哦，叫什么平安？叫啥平安？但侬啊，不大高屋里。酒菜没得醉，哦哟，酒知没得知。哦哟，慢慢讲了再来。哎，我顶临时介绍个叫婚姻必成。不知你阿来是个？哎呀，婚姻必成，我就是要举个章子。哎呦，可是问家跑对我可蛮好。哎呦，灵个，好姐。哎呀，哦哟，今朝老官还没帮忙拉黑。小丫，来当我哈都不得相亲。这个小丫当姑娘，今天社会都不得相亲。雨送嘛过来不三个洞里不得。要细夸张，3个洞地呀，我成本啊不够啊。到底一对3个想了中啊，各位谁知谁想了呀？哦哟，这姑娘啊，你们不热无吃，那3个洞地哪不得吃呢？侬不得蛮多了。哎，侬这些说想说一些，你看在蜡烛这个地上上头一点点，你马上泼指引的上头再哎，叫点蜡烛有了，还能以后马不本人子呀？哦，有2不懂哦。哎呦，比我想和门开进得里唔受头个菜，那么小小手不呢？哎呦，先要为父吧，哈哈，哗啦，为得眼光，一到希望里，他也心里靠啊！哎，小呀，这桩事体到看上去有点希望。有点希望的。哎呀，关地母啥没肯帮忙，这不也人们说个有什么那？其实的跟着为分来呢，来者少人有什么？当，勾到给到，满头的我，奔到理想，说门说了不呀？直到希望里不打过来。哦哟，我姑娘，哎呀，哦，怎么那是我本色子？哦哟，哎呀，吃点啥子？哎呀，来，请坐，啊，没，好点请坐呀。哦哟，来人啊，来。是妹兄啊，来这当我泡荣耀啊！好，我找把牛杯子，晓得有什么？我也弄得好，是要开好。哎呀，可是用不上那杯子，这个老是讲有了杯子给他来泡出来个茶嘛，茶叶用得好，是没有开，茶叶要东包泡的用的啊对。不对的啊，是妹兄啊，茶吃得对，你当这哎。是没有开，只要茶杯米浪腾个4杯茶叶够在。不是石头有刮个，只要4片介绍。那么拿袋里向拿出来，有了杯啊，喏，吃茶吧。哦，小呢。哦哟，不没那什么嘛，不心思了孩子。哦哟，那样，不让妻子少你一天的，今朝来，哎，不要人说，我找美人自己做个男家。
大姑娘可是你放心，你通路事体也会得办法。哦哟，跟买下看上去在人工了还那么那个日子乖转我去做媒人，我马上赶到高高高玉华府廊，打进去一看我一好哟，门开大一特个这样。少，老下了门。少个高小叫面孔标致，每日天做媒人的人一30。哎呦，好要别不本人来弄自己。那么我也要好个啦，我本兜里向随我祷告拉拉开。我说你多娘开的，你收据外包要外头姑娘的媒人来着。没准啊。那么帮我拉开子么兜里向旁头狗仔请狗鱼王。那么你让人家包哪？妹讲呀，你拿上人啊包，亲自分成功上谁上人啊包呢？下次的就起来了。那么我兜里向嘛，我随打狗鱼王讲。收据是俺个眼头姑娘来看呐，没准家里的收据来，当听。是呀，就说狗玉我听见你们一口答应嘛。可是没好，这么几时定亲？妹讲你费心急呀。那么狗玉我就当我讲，你说妹姐，我要问你个事，只要看。我要问你，说哪是？哎呀，你哪才是一个说酸闹了，妹妹。这别总归是我酸闹的啊。那么马上到流浪去问高小姐，讲起这样一桩亲事嘛，高小姐还是一口答应。哎呦，再看一口，哎呦，这千里悠悠来相会，无有对面不相逢。不能口呀没事呀。哎呦，啥意思啊？下面说啊，你不做先啊，你这地拿出来嘛啊，我这地还晓得，快点去。既然你再到门口的外出去。哎，大姑娘，我跟你做媒人那个，你哪非要弄狗到外头去呢？因呢？你到外头去，门上人再打讲一声，叫你来通报给我大姑娘听。那么我呢，会叫你4个吃狗水，直当打开这门。来迎接，大姑娘啊，非要靠起这样，我当你们老朋友子，经常往来个说今朝要吃狗水来接我们哪位人个呀？哎呀，不是去哪呀？这什么的？今年哎呀，说那家你刚不是，我要努力供了高档里个呀。对，大姑娘啊，你弄青少年，这个不是你刚不是啥么子啦？这些只要讲给我配个亲，这个一个人都比的学问不知道的呐哈，那么是给我出一个文章题目，要来做篇文章，这个是文章题目呀，哦哟，受得了真正哎呀，哎，那个的啥么子啦？我想想要对谁里面来了，就是我白改个东西。拉往个金子，细把个银子，这个有纸子，我才拿得去。你要叫我拿出没得吃喝个啦，叫我拿得去。这是文章的题目。哎，文章题目呀。金，是在文章题目了上面。外头不是题目，题目了里向，外头4个字了叫金句诈骗。就那一篇好文章，家才是好。实配一个是不是？外包要改制啥的高档，胸无低眉。你叫你哪说？你现在就这还得一看到奇怪，金，一看第一个是金字的是，哪个金是？你屋里个党名啊，叫金义党，人家口见个金石。但是第一个是叫酒，金酒，你也说看，算了。庙里上张口见欲酒必饮，一个酒是李贤士啊，才到庙里找边上去行。好，看第3个字么讲，金酒啊，王，哎，金酒王是王来个王，金酒王帅。我有上面一个头名是啊，比我啥多了，弄不清楚。金酒是。问我输啦，少然后真就是好，就你的脑子下来再说，我不予同意，我还叫真正读书人，虽然想恐惧人了要谁好做？那么上面想啥啊？题目报了打，当你上人讲一声，我做大概写半根个拿来弄文章，什么啦？半根啊？你老糊的啊？
大姑娘，你要想得出个，我们老是当你讲，每日天做每日的人丧失，搿半个人会弄这里去的啦。不来是个，搿不是十日天，是个10日天，你叫太委肚肚了还5日天，还不来是个5日天。老是当你讲，我东山浪下来的辰光啦，哎，叫做跨入，现在定了套子码头当来回。马上组织文章也够不里多个，你倘若是文章起的哎，别人搞个文章，把那高三条一看，高三条搞脱着，你讨不到高三那别怪我。哟，搿个事体哪来是呢？你们又不是发说是个位置文章，快点马上走，可以说靠近了，来，啊，红嘴子当来铺汉呢，啊，你那里到底是我请我当来磨门啊，哎，快点走，可以说靠近了，哎，那别来呀，有那个一块一行我们路上塞的呀。中山河12乡的人不大个，因为关地面，香火已经到外头来走，上天听见是大姑娘的苏州首富，嘿嘿，给这样个乡亲不得了。哎呀，大姑娘，哦，哎呀，我都老想好了，离人这只大姑娘这，想好好，哎是个，啊，理想家的，哎，听了，听上，蛮好，哎呀，说呢，哦哟，哎呀，上跑说了，哎，大姑娘，哎呀，侬天天南京这来说这个香，我们还是要叫大姑娘，哎，咱们说这倒是关地面，关地面上有在。咁么你当我啊，弟弟想拉做了娘我啊，可对了说想。晓得噻，我当你的理想嘛，总归点满堂香烛，用不着。每个菩萨门前点一对啊对。哎呦，啊用不着啊！我只要点一个菩萨，你让我去口。哪能？我说想大本人发动，我是该不说想。咦，我要用得着个菩萨们说用不着，和我去说你就说。你这个改不说想，别人告诉个样，就说你自个讲的，我也改不说想，根本没办法想呗。哦，那么让姑娘当心啊！没。哎呀，你过来看呐，离个呐，关帝菩萨，可是你关帝庙里向嘛，顶大着，我四面菩萨不晓得嘞。啊，对了的。后头啊有了。不然，关帝庙发头一样。啊，头三个菩萨统统在哪呀？谁来的？哦哟，我们准想法找对不起的。哦，说听我说这个像个菩萨，你当不来？没见。说你也是二个菩萨啊？我也说关帝庙里向的观世音菩萨。你有这样一个菩萨的，马上拾起了来不及了。那各种是相互脑筋想得快，大姑娘啊，父母呢是，你要说啥个么事，你当讲，我来讲不来听啊！我个事体啊，关帝菩萨管不着的，我说想但你不大讲，谁管得着呀？啊，关帝菩萨嘛就样样管得着，叫举子得知啊，举谁得谁。啊，说进来个关帝菩萨个范围管得着个多？哦，管得到啊！哎呀，那说举子得知嘛，那我不得了还。那我那个娘啊，问举着来我要去举子啊！哎呦，东子，少天嘛，为之姻亲事体，马上搭上去，叮叮铃你们来日讲啊，谁是啥个种姻亲事体？门个桩亲事嘛，啊，人工了不人工嘛，叮叮铃光在。哇，进来老怪还不会。哦哟，就过个种事体，可是四面八方谁都给得来，门亲事啊，人工不人工，有种不人工，一句是人工。啊，可不是干嘛呢？打弄点蜡烛啊，点香，系统些都蜡烛，再打那弄个50斤钢香，50斤带香。哎呦，用不了。去也不要，手举人力，称帝一高。你记我子你是谁啊？但是识到今者为分人高，嘿，都养口龙肉，我无一口中高的大小姐。我读书没做美人啊，嘿，
但说到今朝为分来教，哎，虽然没当我中美人妻子5日天子，说到今朝消息才500点，不知啊张那人工不人工，哎，小呀，哦哟，大姑娘，我打你商量桩事体哦，啥个事体讲？有啥没打侬去做媒人做到今朝5日天这里卫生啊分不拉倒，哎，我想个桩事体抓人工不人工，哎。你看，手最神秘6门3关，哎，罗里找庙里的菩萨哈，比较灵验的。我想起，烧这个香啊，就他一档起来。哦，这个烧上火灵验的，蛮真。灵验是便当馆，是吧？鼎鼎有名起嘛，西游是。哦，手最西游，哎，西游大高晓得个出名啊。500只路后呀，哎，个路后一边他高山侪是光棍身体，侬去酒里做啥家？哦，不灵感，不灵感。那么实讲，如果上火鼎鼎有名气在上方山，其实侬都姑娘懂，上方山是啊，只要营造然后都姑娘开始啥个地高档，自家用不脱了，我要去叫上营造，你当我近地个呀？近地个嘛，也么实讲哈，该得过去500几火龙闹，插油上口头，关帝庙，不灵啊！那个关帝啊，菩萨对我是蛮教人。哪了？上场送不里说个美女里一咖啡啊，个中人好去酒里啊，婚姻事体啊，也就。那么我是讲这样，讲不对。哦哟，搿点少啊！老实讲，关帝庙里向嘛，鼎鼎有名气个叫关帝菩萨后头还有一个观世音，嘿嘿呀，观世音嘛，哪观啥婚姻事体讲？观世音嘛，专门管婚姻事体管。真的你说，搿个有啥高的讲？马上受气，吃。第二条子，因为眼光的插油上，500结婚了。轿子到关帝庙门前停轿出轿，去搭香火高头观音啊，这香晓得。搭里向一讲嘛，搿因为大姑娘的身份嘛，事业个。今朝侬来不说香了，哎，说香。今朝这3点，等到些2年，事体成功，为牛嘛都点香蜡烛。今朝当了点22头小蜡烛，你3支啊4香，咦？有什么做人高烧香得500个呀？那么哪能法子？你闲话讲了孩子，为牛多点啊！那么我们来去斗争啊，蛮好。要紧斗争起来，烧得整整1粒的，3支4香一插，大姑娘了。好呀，蛮好。哦哟，老官好。那上牛分帮的子，还是那陆家里向啊，老太做60岁生日。亲自付班子做戏啊，做出叫我用的。我打那办公室一次的。老官，今朝么大姑娘哎，就那老官哎，托你保佑我。大姑娘，西关的人。60岁，谁想他高兴？美人子的手啊最深。